孩子，从小就可怜，三岁就没了爸爸妈妈了，这么多年一直都是我们带着他，还真带出感情来了。这你，你爱他，想守护他，那你也不能看着他一辈子，他总得出嫁吧？知道知道，你说的对。哎呀，就舍不得嘛。哎呀，时间呢，时间过得是太快了。爸妈，哎呦，哎呦，向南，哎呀，向南，慢点儿，慢点儿。哎呀，你看看，你妈妈正跟我生气呢。这不嘛，他也没表示，也不给点赞。只让我点赞，没给点，这不就生气了吗？在这，你赶紧给表示表示，发几个表情包都夸我几句啊！表示表示，看看你妈妈，怎么了？哎呀，好看呐！哎呀，从你这个消息，这得到这消息后，每天就臭美，戴着耳环，是不是？我妈换一对大的。行了行了，我这请帖不是做好了吗？爸，您字写的好看，劳驾您帮我。哟，太好了太好了！爸，这几天每天练字，就等着写呢。是吗？啊，好。爸妈，嗯，就你们刚刚说的，我听到了一点。我一直都觉得我自己特别幸运，真的。我以前上学的时候，班里同学就总说特别羡慕我，觉得我们家人特别多，特别热闹。爸爸还老去给我送饭什么的。我能有两个姐姐陪着我一起长大，我真的特别知足。在家里呢，你们都对我那么好，给我的比给两个姐姐的都多。我一直都觉得自己是全世界最幸福的小孩。这是爸爸和妈妈应该做的啊。我傻了，爸爸。哎呀，爸爸妈妈就是爱不够。好了好了，嗯，高高兴兴的，高高兴兴啊。不是妈，不哭，虽然我结婚了，但是我每周我也回来。好孩子，那么紧。哎呀，好，嗯，干杯，干杯。爸，你也嫁出去了？向南，嗯，小的时候你可是可听我话了，嗯，什么事儿都跟我汇报，都跟我说。这可好，长大了给我来一出闪婚。我就是觉得从小到大什么事儿都是你去帮我处理，你去帮我做决定。我想着我现在总该长大一点了，我可以自己去处理自己的事情，我可以自己做决定了。不管你长到多大，我都是你大姐，向中也是你二姐，爸妈也是你爸妈，我们不可能不操心你的事，知道吧？但是我就是特别不愿意让你们替我操心。什么你们的，划清界限啦？还没嫁过去呢啊，才分个你我啦。哼，哎呀，不是的，不是这个意思。其实我就是觉得从小到大你们所有人都特别的迁就我，保护我，生怕我受到一点点的伤害。其实让我觉得我自己特别不像这个家的，就会不停地让我想起来，就是因为我不是亲生的，所以你们才要这样无条件的去宠爱我、溺爱我。其实让我觉得心里特别不舒服。就像小时候你们做错事情了，爸都是直接发脾气直接骂，但是到我这儿呢，无论我做了什么事情，他都会无条件的去纵容我、包容我。其实我也想说，你可以骂骂我的呀。我就是想跟你们一样，我就是想跟大家走得再近一点，就更像一家人一些。哭什么呀？你想想我。老头子最心疼你了，他骂我骂的可是，哎呦，一百个看我不顺眼。
就嫌我们对你太好了是吧？嗯，去，再给我拿点素的串，帮我点个香菇吧，不要蒜，跟人说一声。什么意思？没看见了盘子里只有玉米啊？对，你给我拿点香菇。干嘛呀？使唤我干嘛呀？坐这儿干嘛呢？把你养这么大白养啊，让你跑跑腿不行啊？不是嫌我们对你太好了，赶紧去跑腿去，拿包纸巾来，快。让我去拿呀？你不去谁去？去吧。行。除了纸巾还有什么素的啊？香菇要不要？要要，你二姐要，别放蒜。哎呦，这烦死了！拿点香菇、纸巾，还有什么？行了，就先这些吧。我都忘了。太太，小姐，纸巾。行了，你自己擦擦吧。我的跑腿费呢？都跑腿费，您放嫁妆里。舒服了，使唤使唤你，特别爽。就应该这样。香楠，嗯，大家疼你。不是因为你不是亲生的，是因为你却小。你是想怎么着？分担分担，你分担分担我吧。我天天就像咱爸的秘书一样，一天给我布置800个任务。你们俩谁想当一天大姐来？行了，别哭了。所以你们没有把我当外人。哎呦，我的天哪！戏精附体了你。湘南，结婚跟谈恋爱不一样。哎，你这马上就要开始婚姻生活了，遇到什么事儿还是得回来跟我们说。嗯，我知道。有时间就多回家，爸妈最舍不得的就是你。你也记住了啊，只有我们能欺负你，别人不行。干杯。以后要有人欺负我了，第一时间告诉你们。嗯。有人欺负你，找你二姐。你二姐会武术，能打能躲。